瘦花岩驼啊。是岩兔喽！大家好，我石兔是说，今天花60块买了个漂亮的岩兔。我们今天不卷不扎，不争不动，做个网红叫花岩兔，美美的开动，莲花朝岩兔。火焰的火已经烧得很旺了，把这毛给它烧掉。朋友们，岩兔烧好了，火焰继续烧着，我们去洗岩兔。现在把岩兔刮洗干净，把牙齿给它敲掉，牙齿敲掉，把这嘴巴里面给它洗干净了，换上清水，把这眼睛、耳朵、鼻子也给它洗得干干净净的。好了，清洗好的岩兔，给它倒上高度白酒，把酒点上，给它去去腥。这火焰不明显，你们可能看不到。现在开始腌制岩兔，把姜蒜、洋葱末放上，孜然粉、花椒粉、胡椒粉、辣椒面、白糖、食盐，再来点酱油，最后来点红油，把所有的调料都给它涂抹到位，各个部位都给它抹均匀了，涂抹均匀，给它腌制一会。现在和点泥巴，我们用的是黄椒泥，水倒上。这种泥粘性强。好了，把腌制好的岩兔用锡纸包起来。朋友们，岩兔包好了，去裹泥。这种泥粘性特别强。泥巴裹好了，去烧岩兔。火药也烧好了，把岩兔放进去，把烧掉的土块推到岩兔上。爸，我这手机最近老是卡，怎么清理内存都不管用。哎呀，你去买个新的，这旧的直接拿到找人家 APP 上面得换墙，在线估价可方便了。这旧手机还能卖墙？是啊，你看这找人家 APP 首页点高价卖手机，把你的手机型号勾选上，马上就能估出价格，下单顺丰就会来免费取件，方便得很。这旧手机还能卖4000多？骗人的吧？他们是专业的大平台，手机到了他们会进行专业的质检，确认回收就会打款，还深度清理隐私数据。旧手机放着也是不断折旧，还不如卖了多换几百块钱。那我今天左下角试试。朋友们，我们的岩兔烧了2个小时了，我们打开看一下。哦，还有这么多，来打开看一下。哦，叫花岩兔啊！哎呦，岩兔啊！爸，你这一次这个岩头烤的翻车有点严重呀、啊，里面还有能吃的吗？你看这整个一面都焦掉了，舌头还好着呢哦，还好这舌头没有焦，包在里面啊，分你一半，给我们先吃一半，嗯，味道还挺不错啊，嗯，舌头味道不错。哎呀，就是这岩皮有点可惜，你看全焦了、嗯。下次火候再控制一下，这味道杠杠的。嗯。这鼻脸这烧得更严重，把这一层黑的刮掉，看看还有没有能吃的啊？这还是能吃的。哎呀，有一块肉能吃啊、哦。嗯。就这块完整的皮，我吃了吧。啊，里面的肉还挺鲜的。这脑子是最鲜的。这种吃岩兔我还是第一次、啊。